考古学家在野外探险时，突然发现不远处竟有一座未被杂草覆盖的山洞。满心疑惑的他急忙来到洞口查看，却惊讶地发现里面站着一个静止不动的人类，并且不管他如何呼唤，对方都没有丝毫反应。教授见状，似乎意识到了什么，急忙招呼狗子往家赶去。告别自己的学生以及收拾好装备后，他便再次回到野外，先是在山脚下的洞口布置好绳索以防万一，然后才带着狗子往山洞走去。可临近洞口时，狗子却打死都不愿靠近一步。无奈之下，教授只能在确认男人依旧纹丝未动后，独自进入山洞一探究竟。不料还没走几步，就发现面前的空气开始产生波动，似乎有股无形的墙壁将山洞跟外界隔绝起来。神奇的一幕让教授愈发感到好奇，于是便不假思索地继续往洞内走去。可奇怪的是，随着他距离牛仔越来越近，对方竟也开始缓慢移动起来，直至教授彻底通过空气墙后，牛仔也完全恢复了正常活动。教授见状，心中变得愈发疑惑，但碍于对方身份不明又带着枪，他也不敢轻易打招呼，只能眼睁睁看着对方消失在不远处的拐角。而更诡异的是，自从他进入山洞后，洞外的光线就开始不断闪烁，同时洞穴深处也传来阵阵嘶吼声，吓得教授瞬间愣在原地，大气都不敢喘。直到里面又传出人类的惨叫声，他才意识到这里十分危险，急忙头也不回地往洞外逃去。却不料此时的洞外比洞内还要诡异，因为只是进去几分钟的时间，外面竟已经从中午变成了深夜，并且本该守在洞口的狗子也不知所踪。唯一值得庆幸的是，汽车还在原地。可等他离近后，才发现自己的汽车早已被杂草所覆盖，无法启动。起初教授还以为是有人在故意整自己，直到他看到自己的工作证也因为氧化原因泛黄时，才明白这一切并没有看上去这么简单。但他现在还没心思深究，只想尽快离开这个诡异之地。不曾想，竟在半路看到一辆陌生的越野车，呼唤半天没人回应后，教授本想偷走对方的电瓶为自己所用，却惊讶地发现这辆车竟也荒废了很多年。可他清晰地记着来时并没有看见这有辆车。就在教授对此百思不得其解时，车上的一个破旧书包引起了他的注意，而这个书包正是自己学生大卫的。四处呼喊无果后，教授顿感大事不妙，因为现在唯一有可能的就是大卫也进入了那个山洞。想到这里，担心学生安危的他只能硬着头皮再次返回山洞，却丝毫没料到此行将会害死自己。而同样让他没想到的是，早在他第一次穿过空气墙的途中，外面其实就已经过去了3天。教授的失踪让大卫以为对方遇到了危险，于是直接便带着4个朋友上山寻找。路上他们并没有发现教授的汽车，但却从一辆废弃大 Q8上发现了教授儿时的全家福。由此看来，教授之所以独自上山，只是为了寻找当年在这里离奇失踪的家人，而这也意味着教授肯定就在附近。可他们一路过来却连个鬼影都没看到。就在大卫为此感到费解时，队伍中的肥仔突然在车尾处找到一根废旧绳索，顺着绳子一路摸索，他们发现了一座空旷的山洞，而绳子也在山洞内的悬崖边断裂。虽然不知道教授是不是被困在了下面，但抱着试一试的态度，其中4人还是决定进去寻找一番。肥仔则由于生性胆小，选择在外面把风。殊不知，正是这个看似明智的行为害死了自己。随后一行4人开始顺着登山绳往悬崖底部降落，行至一半时也同样遇见一堵空气墙，但由于不存在任何阻力，所以他们也只当是自然现象，并没有多想，直接便一口气来到悬崖底部。可就在小美跟艾米满脸兴奋的准备开始探险时，洞穴深处却传来阵阵嘶吼声。起初2人还在好奇里面究竟有什么东西，直到一声人类的惨叫响彻整个山洞，他们才意识到这里并不安全。于是小美当即决定要离开这里，返回地面。却不料刚爬没多久，绳索就突然断裂，小美的脚踝因此扭伤，大卫也因为接住她时没站稳，弄伤了手掌。但相比于身体的疼痛，先搞明白绳子断裂的原因才是正事，因为他们最后的一条绳子也只是轻轻一扯便直接断裂。起初大卫还以为是肥仔在故意捉弄他们，二话不说拿起无线电便开始呵斥对方。不料联系了半天都没得到任何回应。就在几人对此疑惑不已时，不远处又突然传来物体掉落的声音，吓得本就精神紧绷的众人纷纷呆愣在原地。率先反应过来的大卫不敢耽搁，急忙再次尝试联系肥仔丢绳子下来，却惊讶地发现面前的隧道里竟能听到自己的声音，以为是幻听的他再次尝试。紧接着无线电里便传出肥仔的求救声，众人听后顿时满脸的难以置信。为了搞清楚究竟发生了什么，大卫4人当即决定去寻找肥仔，却在经过一处空旷地带时，发现头顶洞口的光线正在不停闪烁，似乎是太阳一直在重复东升西落。几人震惊之余，凯莉突然发现洞口处似乎有什么东西，爬上岩石一看，发现是截断掉的登山绳，看新旧程度肯定是肥仔的无疑。可等凯莉下意识低头寻找对方时，映入眼帘的却是肥仔的尸体。众人见状纷纷陷入悲痛之中，看着地上断掉的绳索，大卫怀疑是有人趁肥仔下洞时故意割断了绳索，但逻辑上又说不通，毕竟肥仔本来就胆子小，成群结队他都不敢下来，怎么可能会独自下洞？大卫对此百思不得其解。好在肥仔身上的记录仪一直是开着的，于是几人决定从录像中寻找答案。不料却越看越蒙圈，原来自从3人来到洞穴底部后没多久，肥仔所处的外界就度过了7天时间。在此期间，他不仅发现了教授的吉普车以及对方在山脚处布置的应急绳索，还在废弃大巴上找到一本源自中世纪的日志，内容是西班牙女皇为了治好自己的丈夫，特意派出远征军去寻找不老泉所在的山洞，但却因为遭遇
遇山洞土著的袭击死伤大半，就算有人侥幸逃脱，也是空手而归，甚至还凭空失踪了一支军队。而肥仔的重大发现还不止于此，当晚他又在大巴车上翻出一本教授父亲的日记，得知教授的父母之所以失踪，也是为了寻找不老泉救治自己身患绝症的女儿。随后镜头一转，时间来到7天后，此时的肥仔已经弹尽粮绝，可下去的4人却依旧了无音讯，无奈他也只能接受几人已经遇难的事实。但由于大卫的汽车是手动挡，他并不会开，徒步几百公里回家又不现实，所以为了能活着离开这里，肥仔只能寄希望于教授的汽车钥匙。可就在他打算顺着绳索下去寻找对方尸体时，却发现洞口处的光线开始急速闪烁，紧接着在众人诧异的目光下，绳索突然断裂，肥仔就这么直挺挺地从高处摔在了地上。惨烈的一幕让众人不忍再继续看下去，于是便直接关闭了录像。可疑问也随之而来，因为他们清晰地记着自己进入山洞才几个小时，而肥仔那边却已经度过了7天。虽然不知道究竟是什么原因，但好在几人还算清醒，知道这一切肯定跟脚下的诡异山洞脱不了干系，眼下尽快离开这里才是正事。而绳子自然是不敢再用，于是队伍中唯一会攀岩的凯莉决定徒手爬出洞穴向外界求救，却险些被洞外的场景惊掉了下巴。只见原本郁郁葱葱的树林，此时竟已经变成一片荒芜之地，就连空气中都弥漫着一股尘土的味道，导致凯莉止不住的咳嗽。更令她难受的是，卫星电话在这里竟然接收不到信号，眼看铺天盖地的沙尘暴正迅速往自己这边袭来，凯莉只能抓紧时间去往更高处尝试。可就在她满脸焦急的搜索信号时，却惊恐地发现天上竟悬浮着一座三角形的奇怪建筑，并且月球跟地球之间的距离也缩短了许多，几乎用肉眼就能看到其表面密密麻麻的坑洞。凯莉见状不敢再逗留，急忙逃也似的返回地洞，将上面发生的一切告诉其余3人。但众人却根本不相信凯莉的说辞，因为在他们的视角里，凯莉才刚上去不到1秒就已经返回。无奈之下，凯莉只能拿出拍摄的录像作为证据。3人震惊之余，大卫也拿出自己的记录仪交给凯莉，证明他确实是只出去了不到1秒钟。众人经过对比后纷纷恍然大悟，由此推断洞内的时间流速肯定比洞外的速度慢，洞口光线的闪烁也是太阳东升西落的表现。这样一来就能解释他们为何会跟肥仔存在时间差，以及绳子断裂的原因。毕竟他们每往上爬1秒，外面就会过去1天。试问哪有绳子能坚持跟岩石摩擦这么久而不断裂？而无法使用绳子，也就意味着除凯莉以外的3人都没能力出去。就在众人为此焦急不已时，大卫突然觉察到不对，明明肥仔在掉落时并没有摔坏无线电，可如今无线电却是坏的，所以大卫怀疑肥仔的死另有原因，于是决定将剩下的录像看完。不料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原来肥仔掉下来时并没有直接死亡，陷入昏迷也没多久便被大卫的呼叫声吵醒。肥仔第一时间向几人发出求救，可就在大卫几人赶过来的功夫，一双大脚却突然出现在镜头前，二话不说拿起石头便砸死了肥仔。由此可见洞穴内肯定还有其他人类存在，并且对外来者极不友善。但比这更恐怖的是，艾米在仔细查看肥仔刚下洞的画面时，发现阳光闪烁的方向并不是由东向西，而是在不停地发生变化。起初艾米也心存疑惑，直到她将视频放慢10倍观看时，才震惊地发现这竟是地平线上的阳光。光线每闪烁一次就意味着地球绕着太阳转了一圈，也就是1年时间。再结合他们进入洞穴后的几个小时换算下来，此时的外面大概已经过去了数千年。本想爬出去求救的凯莉见状顿时一阵心灰意冷，毕竟现在的地球有没有人类存在都还说不定。却不料话音刚落，一根冒着蓝光的铁棍就突然从洞口直插地面，紧接着在几人惊讶的目光下开始延伸出枝干，最终变成一副梯子的模样。没等他们反应过来，一个人形生物便出现在洞口。由于对方佩戴着面罩，身高又足有3米，所以一时间几人也不敢确定对方是不是人类。而巨人在看到他们后也是一言不发，双方因此陷入僵局，直到一只野人突然出现从背后袭击了巨人。但仗着体型带来的优势以及高科技的加持，巨人不费吹灰之力便将野人禁锢在地上动弹不得。解决掉麻烦后，巨人又将目光锁定在大卫几人身上，但却始终一言不发。由于不知道对方是敌是友，保险起见，大卫等人还是决定先跑路再说，却丝毫没意识到真正的危险就在洞穴深处。穿过一片钟乳石隧道后，他们幸运地找到了一片空旷地带，可还没来得及高兴，就发现地上正躺着一具上有余温的陌生尸体，似乎刚死了不到2分钟。但看过教授全家福的小美一眼便认出对方是教授那失踪40年的母亲，而他父亲的尸体也躺在不远处。就在几人疑惑2人的死因时，却意外在不远处看到一群野人正搜刮着一个牛仔身上的装备。见此情形，大卫瞬间意识到杀死肥仔的或许也是这群人，于是急忙轻声招呼其余人往另一边的洞穴逃跑，但还是被其中一个野人当场发现。大卫见状深知他们肯定跑不过野人，现如今只有正面战斗才有一线生机，于是当即决定独自留下掩护女生们离开。可还没过2招就被野人小队打晕在地，其中一只更是毫不犹豫上前补刀杀死了大卫，而凯莉3人则趁此机会藏进隧道暗处躲过一劫。待3只野人走远后，凯莉决定返回原地寻找大卫，却发现对方正满头是血的倒在地上。更倒霉的是，之前的巨人也在此时来到附近。凯莉见状心顿时提到了嗓子眼，不过好在对方的目标并不是他们，巨人只是在旁边的水潭中接了一点水后便准备离开。或许是受到凯莉哭声的感染，行至一半的巨人又突然停下脚步，往2人身边走来，先是将拼死阻拦自己的凯莉丢到一边，然后便直接将大卫的尸体放入水池中浸泡。不明所以的凯莉还以为对方要伤害大卫，急忙冲过去争抢，无奈巨人只能用代表友善的手势先安抚住凯莉。可还没等奇迹出现，之前的野人就先一步来到了水池边，手举火把威胁3人离开水池。巨人自然不会怪
惯着对方，直接变一个上勾拳将野人打飞出去。同时大卫也在此刻奇迹般的苏醒过来，但他并不知道是眼前的巨人救了自己的命。见对方正在跟野人群对峙，大卫本想等他们两败俱伤时趁机离开，不料巨人在遭到围攻时一个没注意，面罩竟意外被野人扯下，而他又无法通过地球上的空气进行呼吸。巨人见自己命不久矣，也不再留手，直接掏出黑科技将两只野人一一禁锢在地面。可同时他也因为缺氧瘫倒在地。见此情景，大卫终于明白巨人其实是在帮助他们，于是急忙捡起一旁的面罩递给对方。但此时巨人衣服里的氧气早已漏光，就算戴上面罩也无力回天。无奈等四人汇合后，凯莉只能趁着对方死之前，赶紧询问一下外界现在是什么年代。巨人听后并未直接回答，而是用仪器扫描四人的面部信息后，搜索出了历史上所有关于他们的新闻。可除了几人家属发布的寻人启事外，里面并没有关于年代的信息。凯莉想继续追问，但此时的巨人早已油尽灯枯，只能用尽最后一丝力气打开人类历史投影。众人这才得知，原来自他们失踪的1000年后，地球因为环境恶化导致空气含氧量急剧下降，动植物开始不受控制的相继灭绝。人类为了种族能继续繁衍下去，只能通过一艘三角形的超光速飞船先移民到火星，直到地球生态自行恢复后再回归家园。而这也意味着大卫几人已经跟现有的人类体系脱节，就算回到地面也无法回去以前的生活。明白后的众人顿感一阵孤独与绝望，但好在天无绝人之路，大卫无意中发现了教授遗落的背包。想到自己一开始进入洞穴的初衷，他当即决定先找到教授再商量下一步计划。为了以防万一，大卫拿到牛仔尸体上的老式手枪后，才往洞穴的更深处走去。行至岔路口时，大卫在地上发现一些荧光棒，看样子应该是教授担心迷路留下的，于是大卫便顺着荧光棒的方向找去。不料走到尽头后，却只找到一只小野人，正抱着一个皮水壶，小心翼翼地往生命垂危的母亲处移动。大卫环视四周后，这才发现周围躺满了野人的尸体，并且身上都留有弹孔，显然是牛仔跟野人群发生战斗的结果。而教授大概率还是活着的，于是大卫选择无视眼前的小女孩，继续往洞内寻找。果然在隧道拐角处发现了倒地不起的教授，可不管他如何呼唤对方，教授却依旧死死盯着前方。大卫一抬头，这才惊讶地发现脚下的隧道跟里面的山洞之间竟存在着一堵蓝色屏障，里面还有个野人正在追杀一名小女孩。见大卫有些不明所以，教授表示那个小女孩就是自己的妹妹，而面前山洞里的时间流速比他们脚下的更慢，所以从外面看里面就是静止画面，而这些还都是冰山一角，里面其实是一个露天的瀑布峡谷。一群中世纪士兵正在跟野人部落战斗，而这大概就是西班牙女王失踪的那支军队。虽然已经过去数百年时间，但里面竟才刚刚开始爆发战斗，由此可见里面的时间流速已经慢到一种无法形容的程度。大卫见状本想进去救出教授的妹妹，却被对方当场制止，因为一旦大卫踏入这个峡谷，哪怕只有一瞬间，等他再次出来时，众人恐怕也已经嗝屁。现如今只有尽快离开这个山洞才行。大卫听后想带着教授一起离开，但对方的胸口早已被长矛刺穿，根本无法移动，而野人们却在小女孩的神水浇灌下渐渐苏醒过来。到那时所有人都没法活着离开，于是教授只能跟大卫要来手枪，决定用仅剩的生命为他们争取逃跑的时间。大卫自然不会同意，于是急忙往不老泉所在的山洞狂奔，打算拿来神水救治教授。可前脚刚走，野人们后脚就已经复活。教授见状果断举起手枪一顿输出，但由于失血过多导致的视线模糊，教授4发子弹无一命中，只能大声提醒大卫快跑。几人听到后不敢耽搁，急忙顺着来时的隧道回到之前的出口，却发现之前闪烁的白光已经变成静止不动的绿光。虽然有些疑惑，但生死攸关之际他们也来不及思考，只能赶紧借用巨人的黑科技梯子往上爬。不料离近后才发现洞口已经被散发绿光的不明液体堵住，而下面则站着一群野人虎视眈眈。权衡再三后，凯莉只能硬着头皮将手伸进水中，却突然被什么不明生物一把拽了进去。奋力挣扎间，凯莉好不容易才头朝下再次回到洞口。可就在大卫刚刚抓住凯莉时，野人首领却被梯子上的发光按钮所吸引，按下的同时，大卫3人便瞬间失去支撑，开始往下掉落。凯莉也因此被彻底拉进水池之中。可奇怪的是，水中的怪手不仅没有伤害凯莉，反而还贴心的为她戴上了氧气面罩，而大卫3人在他的视角下也变成了静止不动的状态。紧接着3根电子触手突然伸进山洞，以超光速将大卫3人纷纷捆绑起来。等他们反应过来时，已经被触手稳稳地接在空中。然后在野人们惊讶的目光下，凯莉又突然出现在洞口，提醒3人屏住呼吸后，便一一将他们拉进水中。底下观望的野人们看后是一个头2个大，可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便又有4只触手伸进了山洞内，直接无视野人们，开始在隧道中四处穿梭，似乎在寻找什么东西。随后画面一转，肥仔在一座水池中突然苏醒，看着眼前的陌生环境以及窗外距离自己越来越远的地球，肥仔顿时有些不明所以。直到旁边突然传来蒸汽声，他定睛一看，这才发现门口正站着2名极其高大的人类。可奇怪的是，他们的手似乎又不像是人类。就在肥仔疑惑对方究竟是什么时，教授又突然从水池中冒了出来。2人震惊之余，大卫3人也穿着全新的制服来到这里，而教授的父母跟妹妹也通通被不老泉复活了回来。就是不知道当他们得知亲生儿子比自己年纪还大时会是什么反应。至于洞内以及飞船上的巨人，也是人类经过数千年时间进化的结果，而他们接下来要去的地方正是人类的新家园——火星。